大家好，欢迎来到圣经精读。我们邀请你订阅我们频道，转发分享我们影片，在下面按 like 同埋留低造就性的留言的。好啦，今节呢我们会继续开始讲约翰福音，这里呢讲到去第十一章。这里呢个主题呢就是讲到一个人，个名叫做拉撒路。我们讲的就是约翰福音会对照马太、马可、路加福音的内容的。好啦，在第十章的时候，耶稣呢都仲系喺耶路撒冷嘅，当时呢就系第三年嘅尾啦。咁而呢一度呢个第十一章呢就讲到拉撒路复活，我哋睇到呢个表呢就是、指向呢耶稣出道最后半年嘅二月啦。咁呢个时间呢就系喺修殿节同埋耶稣死嗰时候呢逾越节嚟㗎嘛。咁所以呢就喺修殿节之后逾越节之前所发生嘅事嚟嘅。好啦。拉撒路复活是耶稣生平里面一件大神迹，亦都是最后一次公开的神迹。耶稣的工作和其他先知是很有分别的。虽然旧约先知都有灵能复活的，但是人死了四日之后才复活，这一次就是一个创举了。艾老的女儿和恩拿寡妇的仔都是死了没多久。拉撒路复活之后的事亦都有不少的见证的，就显示了主耶稣的确就是以色列的弥赛亚了。咁拉撒路嘅復活嘅事咧，就喺其他福音書裏邊就未有記載嘅。咁而作者咧就係諗住我嚟證明耶穌咧就係彌賽亞，而彌賽亞其中一個我係喺度宣稱咧就係我是復活與生命。因為咁咧，佢就記述主耶穌令到拉撒路復活嘅神蹟啦。呢個時候應該咧就係寒冬啦，就係主耶穌喺地上最後個冬天啦。咁就係修殿節過咗冇幾耐之後嘅事嚟嘅。修殿節發生嘅事呢其實仲係歷歷在目㗎，因為第十章裏面啱啱先講完啫。咁呢件事之後就係受難週，可見呢個呢就喺修殿節同埋逾越節，即係四月之間呢所發生嘅事嘅。好啦，我哋睇一睇呢個時間表啦。喺第十章嘅時候，耶穌就喺耶路撒冷嗰度最後嘅公開講道，之後呢就退到去比利亞嗰一帶啦。咁然後路加福音咧就詳細咁記載咗喺比利亞耶穌做咗嘅講論啦、醫治啦、教導啦、比喻啦等等嘅內容嘅。好啦，咁啊嚟到比利亞呢一度咧，咁啊耶穌咧就知道拉撒路死，咁所以咧就過去呢個伯大利嘅地方啦。咁所以呢一度咧亦都係過咗比利亞嘅地方咧，係去咗伯大利嘅。好啦，咁啊内容咧就即刻开始啦。呢度咧就系约翰福音第十一章一节开始，有一个患病嘅人，个名叫做拉撒路，就住喺伯大利，系玛利亚同埋佢姐姐马大嘅村庄。呢、这个玛利亚就系嗰个用香膏抹主、用头发擦佢嘅脚、患病嘅拉撒路系佢嘅兄弟。好啦，喺路加福音咁样讲嘅，马大事后嘅事多，心里忙乱，就话主啊，我个妹留低我一个人侍候，你唔在意嘅咩？咁啊，耶稣就回答佢啦：马大，马大，你为好多嘅事咧思虑烦扰，但系玛利亚咧已经拣咗嗰个上好嘅福分，系不能夺去嘅。好啦，咁呢个咧就系嗰个马大啦。好啦，咁啊，佢两姊妹两个咧就打发人去见耶稣，就话啦：主啊，你所爱嘅人咧病咗啦。耶稣听到就话啦：咁呢个病不至于死嘅，乃系要为神嘅荣耀，叫神嘅儿子真因此咧得荣耀嘅。好啦，咁啊马大同玛利亚都认为以耶稣嘅能力同佢对拉撒路嘅爱，耶稣一定会即刻嚟睇嚟伯大利睇佢啦。咁啊，但系耶稣咧并冇即刻就动身，就话。这个病咧就不至于死嘅。呢句话嘅意思唔系话病人会死啊，而系话病人唔会永远死。其实呢个咧都系父神嘅计划嚟嘅。上次耶稣医治生落嚟盲眼嘅人，系要喺佢身上显出神嘅作为嚟嘅。咁呢次耶稣要行死人复活嘅神迹，同样系要喺拉撒路身上显出神嘅作为嚟。咁而最终嘅目的咧，就系要叫耶稣得着荣耀嘅。第五至六節啦，耶穌素來都係愛馬大同埋佢個妹並拉撒路嘅，
聽見拉撒路病了，就在所居住的地方仍然都住了兩天。耶穌是必須照著父神的計劃來做事的，所以他雖然素來都愛這個家庭的每一個成員，就在那個地方所居住的地方了，也都很可能就是在約旦河外面的伯大利仍住了兩天。而從後面的經文往前推算，就可以得知馬大和瑪利亞打發人是從伯大利是去到約旦河外面另一處的名字，同樣都叫做伯大利的。來到去見耶穌的時候，拉撒路已經死了。今天耶穌說這個話，隨後對他們說，我們的朋友拉撒路呢就是死了了，我去叫醒他。好了，耶穌說，你們將石頭挪開，那個死人的姐姐馬大就跟他說，主啊，他現在一定是臭了，因為他已經死了四天了。好了，今天去到第七至十節了，然後就對門徒說，我們再往猶太去啦。那門徒就說了，拉比，猶太人近來要拿石頭打你，你還要去那裡嗎？耶穌就回答說，八日不是有十二個小時嗎？人在白日走路就不致跌倒，因為看到這個世界上的光，若果在黑夜走路就必跌倒，因為它是沒有光的。這裡耶穌提到白日有這個世上的光，所以行路還是安全的。這一點有可能是暗示兩個伯大利之間的距離是有一日的行程的。耶穌這個話也都表示，行在父神的計劃就好像行在白日走路一樣的，但倘若是不照神的計劃的話，就如同行在黑夜走路，是十分之危險了。好了，十一至十四節，耶穌說了這個話之後，隨後就跟他們說，我們的朋友拉撒路已經死了，我去叫醒他。那門徒就說，主啊，他若果是死了就一定好了。那耶穌說這個話是指著他的死來說的，他們卻以為是說照常地睡了。今天耶穌就明明跟他們說拉撒路死了。好了，咁呢度講到朋友呢，就係經文裏面一個重大嘅意義嘅。喺第十五章裏面講，你哋若遵行我所吩咐嘅，就係我嘅朋友啦。咁喺雅各書第係咁樣講嘅。好啦，這個就應驗經上面所講，亞伯拉罕信神，這個呢就算為佢嘅義，佢又得稱為神嘅朋友。好啦，睡了，睡了呢個喺經文裏面一個重大意義嘅，係使徒行傳裏面七章咁樣講到個使提反臨死之前講，主啊，唔好將呢個罪歸到佢哋。講咗呢個話之後咧，就睡了。咁啊，另外啦，喺哥林多前書十五章呢度講，但基督已經從死裏邊復活，成咗睡了之人初熟嘅果子。咁所以要睡了咧，都等於個人係死咗啦。第十五至十六節，我沒有在那裡就歡喜，這個是因為你們的緣故，好叫你們相信。如今我們可以往他們那裡去了。多馬又稱為底土買，就對那個同作門徒的說，我們都去跟他同死了。在福音書裡面經常都見到耶穌說一件事，門徒想的又是另一件事。耶穌說拉撒路死了，而我沒有在那裡就歡喜，門徒聽到就覺得很驚訝的。耶穌又說了，這個是為你們的緣故，因為耶穌要藉一件神蹟來加快、加速、加大門徒的信心的。而多馬呢，相對就是一個信心較為軟弱的人的代表來的。他就不信耶穌會叫拉撒路從死裡面復活的，他也不信耶穌會再來接他們回天家，他也不信門徒對他說耶穌已經復活這件事的。好了，今節我們就講到這裡先，之後我們都會繼續跟大家繼續講下去的。好了，我們邀請你訂閱我們頻道，轉發分享我們影片，在下面按 like 和留下造就性的留言的。